手術之後，有些人會先用兩個轆的步行架來行路，用這種步行架可以行得快些，在地氈上面推個架也都會容易些。跟普通的步行架一樣，用那時雙手按住個架，做了手術的腳先行進去個架度，隻好腳跟住行上來。這種兩個轆的步行架，個手腕的高度應該是站起身雙手垂直的時候，個手腕接紋的位置。